感谢你们到来支持我们。今次带给大家一个新的经历，有可能我们的团队演员幕前幕后都非常之用心去拍这个电影，希望所有观众会喜欢。我是李少群，这个片子拍了三个月，我们的所有的主创、所有的演员都非常的辛苦、非常的努力。但是我觉得，只要观众走进戏院说这个戏好看，我们这些辛苦钱都值得。谢谢。好，这是爱吃糖果的一个妖精，刘亦菲小姐。大家好。很开心，就是在半年多了吧，拍完之后，又一次跟大家这么多的那个主创又一次见面了，觉得很开心。觉得今天除了是一个首映之外，对于我来讲也像一个聚会。对于电影，我觉得已经拍完，然后，结果我们也很清楚，但是希望大家能够以一个新的眼光去看这个故事。好，谢谢。这是我们的猎妖师啊，燕赤霞先生。请大家多多支持我的那个燕赤霞，也多多支持那个倩女幽鬼，谢谢。好，这言简意赅啊。这是我们这个片子里边的姥姥，树妖的惠英红女士。你们好，我是惠英红。在《倩女幽魂》里面呢，我演大反派姥姥，也是我第一次在电影里面演反派，还是演一个魔。那整个黑山也是我统领的，所以在戏里面呢，我跟小倩有很多那个一起合作的，然后也有打他的。我希望在这里我跟他讲一声，我以前有打错你的过程里面呢，希望你原谅我。那我希望所有观众进去看倩女幽魂之后，会觉得你没有白花这个钱，因为倩女幽魂这个整个故事里面都是新版，然后所有我们台前幕后都是精英。那我希望你们看到一个好的电影，祝你们快乐啊。好，这也是猎妖师夏雪风雷先生。哎，大家好。在这个新版的倩女幽魂里边，我这个角色夏雪风雷也是一个猎妖师，是个断臂的猎妖师，是个全新的角色。那希望大家会喜欢角色，大家要多多支持《倩女幽魂》，谢谢。好，谢谢。啊，林鹏小姐演的是一个妖精，是白蛇是青蛇来着？白蛇是吧？对，白蛇。白蛇。大家好，我是林鹏，我在《倩女幽魂》当中饰演的是白蛇。然后跟小倩还有我们的小青蛇，我们一起同为姥姥寻找食物，不得不用美色去为姥姥寻找食物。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倩女幽魂》，多多支持。好，隆重的介绍一位，下边这位，这是我们村长徐村长。来，大家好，我是徐锦江，认住我就是村长。这里台前幕后的传奇工作人员会带给你们一个新的、金的、奇的《倩女幽魂》，希望大家喜欢，谢谢。好，谢谢。王丹伊丽小姐饰演的那是夏雪风雷先生的妹妹，在片子里边的角色叫夏冰。大家好，我是王丹伊丽。在片中饰演的猎妖师夏冰和哥哥夏雪风雷是兄妹，一起在黑山村捉妖，希望大家可以喜欢支持《倩女幽魂》，它会给大家一个不一样的感觉。谢谢。好，巩新亮小姐，她演的是青蛇。大家好，我是喵喵巩新亮，然后很高兴在这里看到大家，辛苦所有的主创人员，还有所有的工作人员。刚才林鹏也讲了，我们在《倩女幽魂》当中呢，是以美色来获取食物，但是我们都是以正当的手段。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新版《倩女幽魂》，支持导演叶伟清，支持小倩刘亦菲。以这个艳丽为主，所以就是比较爱情的这个方面比较侧重。会不会有点太像仙女，不像小倩？都保护都打上。我觉得好像你这么觉得哈。觉得就是有一些
特点这东西很难讲，因为你需要在那个情境里面去感受，比如说有些动作啊，还有一些感情方面的东西，他会知道自己跟人是不一样的。那马上也是我没有压力，因为我挺坦然，挺接受的。因为拍的时候我也没有这种压力，所以我也不希望说拍完之后反而有压力。因为我觉得艺术这个东西是不能够从一个比较的那个开始去完成的。那你演的好多角色都是那种妖女仙女，就是有没有给人一种就是比较类型化的感觉呢？就是想到一个就会是妖女仙女这种类型化，这东西我自己做区分就好了。那有没有就是尝试演一些其他的一些角色？角色其实你演全靠你自己的理解，倒不是说剧本给你的角色是一个某某某某某某做区分，而是你自己的定义，你懂吗？要不然就是给你这些角色，你可以演成一个样，但你也可以演成不一样，全部是，就是主动权，我觉得还是在演员自己怎么演。目前这个电影看过了吗？我没看过。想问一下，生活中如果是古天乐和那个余少群，你会选择哪个类型？这不是很好选的。生活中啊，这问题不好回答。在戏里面，这个问题也让我觉得是一个也问了很久，就对于角色来讲，但我觉得就是他们两个很不一样。就少群是那种很善良、很可爱、很甜的那种男生，古仔是很酷、很男人的那种，截然不同的类型。生活中你喜欢可爱的男生吗？我觉得都可以，要看缘分吧。好，那咱们现在换一下舞台椅背景。其实两部电影是完全不同的，但是男女我演一个跨性的男生。其实那部是因为想的时候我在香格里拉拍戏，所以完全不知道观众对那部戏的感觉。有时候那个编剧看完那个新闻会告诉我，就是现在原来是很多女生去会在网上讨论就是选择，我还是不愿意。今天做那个宣传那个《倩女幽魂》，我演那个事是很专一的，跟那个单身男女是完全不同的。但是也有一些女生看完那个小影之后会问我，如果你是女生会选择秀纯还是选择我？我这一两个月好像常常人家会问我选择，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说，但是我觉得还好，很开心观众接受不同类型的电影。今天就是也是特意是把这个胡子留下参加这个发布会啊？不是，因为我现在拍那个是需要那个造型，所以要留这个胡子。跟那个这也那么巧，就是今天要宣传那个《倩女幽魂》，我在戏里面的造型也是这样的。那个导演今天跟我说的说啊，原来你可以那么有那么多的胡子。那拍的时候真的不用不用一些假的胡子吧，原来你有那么多的。目前这个电影看过了吗？自己看过的这个电影。做完特技的整个电影我还没看过，因为我配音的时候我看过一次，但是因为那个特技的部分还没好。我希望有机会今天可能，因为但是今天的时间太赶了，希望可以下个星期有机会去看一看，跟去现场跟观众一起看吧。从配音看了个片段，自己感觉满意吗？我觉得满意的，因为其实拍的时候我们真的很投入去拍的。还有就是因为其实我之前演那个《神雕侠侣》那个是那个演过，那个刘亦菲也演过那个小龙女，好像我跟她拍的时候有一个默契吧，有一个感觉。拍那个《倩女幽魂》，因为故事也是说我在那个黑山等那个小倩等了上年的时间，跟那个《神雕侠侣》有一点相同的。但刘亦菲演的是那个鬼女，她不是之前那种仙女。您能评价一下您这个女搭档的表演吗？对于这个女鬼的塑造？她这次演是妖嘛，所以我觉得她跟之前的，首先就是我觉得跟之前的版那个旧版有一点不同的地方。还有就是因为他演那个妖的，我有在心想，有时候会看他在想那个，我在问他你在想什么，
在演的时候，他会说就是，哇，他要把握好每一场的场口，怎么去演好那个药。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好的演员，还有就是，其实他也有一部分是打的药。我觉得他可能我从来没有看过他拍那个，那个除了那个《神雕侠侣》之外，我觉得他打也打得很漂亮，很好看。嗯，就说您在那个演戏的过程中也受伤，现在恢复怎么样？其实还要半年的时间才会好，现在已经好很多，但是在去年来说，我觉得《倩女幽魂》对我是一个很重要的一部电影。我觉得那个故事很好，之外就是因为拍那部戏受伤，因为其实我很久很久没有拍过打戏，拍那部戏受伤的时候也自己跟自己说，就是希望那部戏真的会有一个好的票房。导演易伟信在说自己经常那个，他说都做到现在看片子都会感动。那你当时在配音的时候，你对那个自己看那些片子最大一个感受，什么一个感受？好像杨过真的找到，等到那个小龙女出现一样的感觉，真的很想哭。其实他第一次跟我说那个剧本，他那个新的版本，就是那个时候我已经觉得那个故事是非常的好，很感动。拍的时候也是，因为有一些朋友看完之后会觉得我在那部戏里面有很多场口都要哭的。我觉得其实因为拍的时候那个感觉真的很好。有时候导演就是说啊，你为什么会哭呢？我说那个真的等他等得很辛苦。你看过那个张国荣和王杰那版的？看过，看很多次。看很多次，那他们那，因为你这个角色演戏版中可能就是加入的一个角色，那你觉得跟那版的区别是在哪里？旧版那个《倩女幽魂》是其实那个燕赤霞是没有那个感情线的跟那个小倩，但是新版就是他驾驭了那个燕赤霞跟那个小倩的感情的部分。我觉得好像就是我在拍的时候好像就是我想到的是以前的已经很经典，但是有一部分还没拍出来的，现在就把整个故事拍出来拍一次。所以我觉得有新的感觉，也有那个燕赤霞，我演的时候也没真的没有太大的压力，也很开心。因为其实导演给我很多的空间去演，也有跟，所以我觉得就是有没有看过也没关系嘛。这部电影真的导演给我很多时间去跟他讨论去怎么演，对。那就是你的这部分的感情。于少群这个角色跟你的对手戏，于少群就演你产生这个，你怎么评价你的对手？他是一个很好的演员，因为其实我真的很我以前已经我看过他很多很多的戏，我也有跟有一些导演，有时候跟他们开会的时候会跟我说，哎，有什么演员好？我说肖全很好，因为他除了就是一个演员。那个本那个责任真的他做得很好，还有就是他是一个他自己也是一个很好的男生。有时候在现场看到他在他会跟我聊天，他会说就是有时候他会说有一点点的压力的，因为他以前张国荣的演的那个版本他觉得他真的太经典，但是他也把握得很好。有时候叫他放松一点吧，演好你自己的角色会出来观众会看到的。你觉得他演的超越了张国荣吗？那个要观众来确定吧。对。那听说你的一些戏份被删掉了，为什么被删掉了？有一场戏是我唱了一首歌，其实那个旧版也有的，但是因为那个歌那个版权的问题，所以真的没办法放在里面。其他的部分都我觉得都没有，都还好，只有一首歌，我觉得真的太可惜。希望将来有机会。